这就是狸猫书生中提到过的地方。谁啊？啊！ 功德肉身，没想到失去刚死的尸首，不妨该去办正事了、嗯。法术竟然用不得了，能奈我何？嗯 嗯、一晃千年，这人世确实是我不认得的样子了。青山大学，难道这就是千年前的青山书院？他在里面。哎 同学，okay. 你去打架了？上路等。等会儿等会儿，哪个院的？关来用我登记。怎这里也找不些踪迹？ 有事吗？ 你是不记得我了。 我我什么我，你这得去医院看看。哦，我那个。赶紧。哎，无妨无妨。随便包扎包扎就行。你这头都磕破了，万一脑震荡了怎么办？走吧、哎，大哥不必。没事，我自己会。哎，同学，同学，你怎么了？ 马上就到了，哪儿等会儿到了医院，先做个核磁共振吧。核桃，为何要一起震动？核磁共振之前没做过吗？从未听说。核磁共振就是一种能检查出五脏六腑还有骨骼的仪器。不去。若是被此招妖剑看穿真身，该如何是好？ 我我我我之前横遭劫匪，如今身无长物，不想破费。钱的问题我来解决，你无需担心。那哎哎，小伤而已，不必大动干戈。那你有家人来照顾你吗？给我联系方式吧。呃，我父母双亡，是孤身来此。你一个人生活？一直如此。好吧。 小爱的同学，拉开窗帘。嗯嗯，好的。此地不宜久留，走。刚刚那个是智能管家。管家？谁？谁在弹琴？刚蓝牙不小心连上了。 来阿莲，换一首。这水像倒的厚脸。哎，这是自动饮水机。哦，这是我宝贝阿离，你的水在这儿。哦，先处理伤口吧。 怎么了？哦，没事，麻烦你了。伸手。哦。你这表都碎成这样了。啊、哦，那就不要了。你以前没见过智能家居啊？我，哎，生于山野之地，乡下来的，那难怪哦，我没有歧视的意思啊。哦。你又是在哪儿整的？ 你你这额头上的伤是怎么弄的、啊？哦哦，我记得我醒来的时候吧，在在山林之前。哎呀，其余记不太清楚了啊。哎呀，好了好了好了，想不起来就别想，恢复伤势比较重要。我这些啊都只是应急处理，你明天还是去医院一趟吧。啊，那不用了，我现在又好了，陶兄。 你叫我什么？陶，哦，我刚才看到你奖杯上都写着陶“陶然”二字，一时唐突了。这样啊，你去里面洗个热水澡吧，注意伤口别沾水了。你你愿意收留我？你受这么重的伤，又独自一人，我要是能帮上忙，你也不必客。 多谢大兄。在下。 王一之，你是何妖怪？放我出去！杀个人还不简单？你刚对他做了什么？啊！从此以后，给我远离青山书院。怎么会是他？雨音，果然开始了。 火花我睁开时空的假，指尖沙漏翻转千场，就此拼凑未写的话。当矛盾在引出旧话，我拆解所有时差。 情。